十节课说清禅定一件事，第二课禅定的来源。第二节我们讨论下禅定的来源。我们仿佛都有一种朦胧的认知，禅定来自印度。关于禅定是如何诞生的，更详细、更专业的信息，我推荐阅读美国路易斯和马克教授编写的《世界宗教》，美国迈克尔著的《体验宗教》，日本平川章博士的《印度佛教史》，奥地利莫里斯写的《印度文献史》、佛教文献4本书。今天我们只简单讨论并梳理，不那么专业详细的讲一讲人类禅定的起源过程。早期人类对自然现象存在各种各样的崇拜，比如对天体的、对日月星的崇拜，或者是崇拜雷电、火焰，甚至是河水、海洋、高山。早期人类是难以征服自然的，刀耕火种的生活方式，农作物收成好不好，全看自然的力量、老天的旨意。随着对自然崇拜之情日益增长，人们不自主地讴歌自然，以各种各样的方式表达自己的情绪，并给予各类自然现象人格化。在印度，伴随雅利安人的入侵，激烈的文化碰撞下，大家使用共同的语言，信仰共同的宗教，讴歌的形式和内容被固定下来，就产生了各类复杂仪轨及文学作品，比如往事书、奥义书、吠陀文本等等。自此，吠陀文化开始昌盛繁荣。在自然力量的人格化过程中，各类具足美丽容貌和殊胜威力的天神被人们赋予一切认知中最为美好的意象。人们希望成为天神的伴侣，成为天神的朋友，甚至是成为天神本身。为了满足这样的构想，顺理成章的就有了法度。法度也就是各类行为规定，什么样的行为会导致升天，什么样的行为会被天神所厌恶。这一类行为准则反映了当时人类的审美水平和道德观念。在那段时间中的风云人物们主张着各自不同的行为标准。人类总是存在着原始的求知欲望，这是理性的体现，然而也会对引人入胜、叙事宏大的天神世界充满热忱。究竟是理性征服感性，还是理性被感性臣服？沙门思潮就开始了。人们意识到应该有一种交流工具，如果存在天神，那么应凭此与其沟通。人们总结过去经历过的各类宗教体验，得出了一个普世的经验：存在一种易于产生宗教体验的身心状态，而这种状态的达成就被称作禅定。有不同信仰的人们有不同的宗教体验，这样的体验往往在特定情况下发生。比如有人就总结说，这样的状态要独住山林，要舍弃五欲，要深度的冥想，有虔诚的礼敬。所以禅定的目的最早是为了满足当时印度文化下的信仰需求，调和感性和理性之间的冲突，尝试找到一种感受天神存在并与天神沟通的工具。而归根结底，禅定是一种特殊的身心状态。禅定的最初形式或许是与天神相应，先了解天神的品德和故事，自己在日常生活中践行这样的品德，获得对应的心境。禅定是一种特殊的身心状态，希望这一点能达成广泛的共识。那么这是一种怎样的身心状态？如何进入这样的状态呢？经过3000多年的演变与更替，相关理论的架构早已浩如烟海，各种各样的理论教学层出不穷。我这里先简单列出11种。第一，吠陀文化下婆罗门的得定方式，包括但不限于梵行、歌颂天神、各类祭祀仪式等。第二，早期佛教特色下的不净观与呼吸随念。第三，部派佛教时期以清净道论及各类注释书为基础的阿毗达摩文化下的禅定。第四，以一身六足论、大毗婆沙论为基础的禅定。第五，以瑜伽师地论中有寻思等三摩悉多地部分与菩提道次第广论为基础的禅定。第六，以天台宗智者大师释禅波罗蜜次第法门修习止观坐禅法要摩诃止观为基础的禅定。第七，以近现代南传上座部中的意见领袖为基础的禅法，如帕奥禅法、孙伦禅法、马哈基禅法。第八，多神教特征显著，与吠陀文化相当一致，结合地方祭祀特色与持咒方法的金刚乘佛教禅定。第九，道教体系下的禅定，如坐忘论、清净经、调息、手窍等。第十，禅定的现代化演绎方向，现在的各类正念冥想等心理疗愈技术。第11，禅宗特色下的禅定，观照当下流派、觉察念头流派、圆满无碍、禅定无所谓流派。历史长河中出现的这些理论，切勿尽信，尽信则必上当，必受骗。这些内容有些是讹传，有些是流变，有些是迷信，有些是谎言，还有一些是为了赚钱。为什么禅定理论这么冗杂？一言以蔽之，就是因为这些教学都是无效或过于低效的。接下来的课程中讨论的主体是总结归纳佛教在这2500年中不同派别对禅定的认知和训练方法。尽管我们内部已经掌握一种不需要以宗教为魔音且高成功率、可高度复现的、能经得起现代医学设备检验的禅定技术，
但是我仍希望通过这样的分享，帮助您理清在佛教传统中禅定究竟是什么，禅定应该如何被训练两件事。学习禅定就找西应元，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节课见。